好，恩如你是专做期货的吗？没有，我股票跟期货都有做。都做。那如果说股票没有机会，股票没有机会，或者是你该停损的人，或者是你已经之前已经停损的人，你可以等待，等待下一次机会来的时候。那我刚刚讲这等待期多久不知道，但是绝对。绝对跑不了，就是低不了三个月哦，因为我觉得一个股票要打底，一定要超过一年以上。那我们刚刚已经讲，因为这一次是急跌的，因为我们就历史统计数字来看的话，像指数这样下跌，基本上空头时间是很短的，没有像这样急速下杀，而且这一次的这个趋势走得非常完整，整个算是空头的阿萨里送分题啦，它不会这样子弹上来，而且像前两天的反弹都只是一次性的，刚礼拜五国安基金进场，它就只有一天而已，那未来到底会不会再持续性进场、持续进子弹，我们不晓得，因为我的策略是属于不拆头不摸底的。那我这边提供一下，就是我个人对账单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用我们的策略这样子简单，我们做多做空都可以。但是如果你是做多做空的，做多现在是绿灯是空头，那如果做多叫做强反弹，强反弹一定要快。而且不能流仓，那最好是做空头的话就是趋势单，那我觉得这都是单日单日的交易的那个成绩，那我觉得至少这样子一般人来讲的话，他应该可以过很好的日子了啦。好，这是用期货来这个操作，刚刚都还我刚看是几十万的获利嘛，破百。好，那我想要跟大家一般投资人可以现在还可以这样做吗？一般投资人，所以我刚说了，我们不是自己猜主观意识在猜的，我不是猜你国安进场，你国安进场进来没关系嘛，一样会反映在我们的大户的里面嘛，一样会反映在我们大户的迹象里面嘛，那我们只要看大户的筹码嘛，我刚才已经跟大家讲了，所有的点你就是跟着大户筹码有没有进来，大户如果站卖方，我们就跟着他站卖方；大户如果这种站买方，我们就跟着他同时进场。但是你就是要搭配这个趋势嘛，你必须要知道趋势走的是什么样子嘛。那趋势如果走多，那我们当然我们强反弹我们可以进去；那如果趋势走空，我们就持续做空单啊。所以变成我觉得期货它基本上它的运用灵活度比较高，加上现在限股净空令已经出来了，限股净空令出来，基本上我的交易逻辑是顺势交易，然后我是譬如说如果是多头市场，我是买红我不买黑，空头市场我是卖黑不买红哦，不空红，所以一定要是顺势交易下来的。那我觉得就是现在的政策的关系，我觉得大家还是要认识一下期货市场哦，因为期货市场它可以做避险，然后呢，它的投资金额如果像个股去空的话要九成，可是期货市场不用，它只需要它的保证金而已。那我们保证金如果用五倍去空的话，基本上一般人还是做得了，好，